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西安股神数据恢复中心啊！今天咱们来看一下这块盘，大家看到这个盘是什么牌子的？不认识，我也不认识啊。这个一般的硬盘啊，它除了就是细节系数、东芝日历啊，还有就是一些老的硬盘，像迈拓呀那些，三星，其他的别的什么盘啊，都是代工啊，或是代工厂生产的。像这个是个硬盘盒啊，这一打开，然后打开之后，咱们看到啊，这是一个三星的盘啊，三星的盘，这个，而且看啊，这应该还是个2开的啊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盘那个是什么个情况啊？一般的这种盘2开的啊。作为数据恢复公司而言，大多数是不愿意去接它的，因为这个盘不像那个电脑维修和手机维修，那个做不好还有机会再做，但是这个盘啊，基本上只有一次最佳的时间恢复的机会，也就是第一次。所以的话，大家如果硬盘里面有重要的数据损坏了之后，一定要找专业的数据恢复公司去进行数据恢复啊，否则的话，你的数据就可能幸免遇难了啊。然后这个盖子已经都被敲弯了，咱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盘片，这个盘片也非常的脏啊。这一看上一家可能就是一个非专业人士的一个操作。但是具体是什么情况，这种还得问客户那边找的是哪一家数据恢复公司，然后为什么没有恢复出来啊？是因为价格的问题，还是因为技术的问题，还是因为别的问题？然后了解了之后，要问对方有没有修改一些备份。一些什么参数之类的啊，这些都要回来。当然，像这种2开盘啊，一般的，刚才我都说了，恢复的成功率是非常低了，风险很大。那意味着收费也比较高啊。像这种盘，只要是2开的，基本上收费都在几千块钱以上。如果数据不是特别重要，也没必要去恢复它了，就没有什么意义。所以大家遇到自己的硬盘一旦出现问题，然后里面的数据如果对您而言很重要，那请一定联系重要的真正做数据的数据恢复公司啊，不要找一些非专业的人士啊，说是什么或者是自己啊打开看一看呀，瞧一瞧呀，那是万万不可以的啊，只能会对盘产生一个极大的破坏。那接下来这个盘我们给客户简单沟通一下，问一下什么情况啊，看能不能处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的观赏。